大家好，我是香蕉人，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要来开箱测试观众推荐的日本制造几轮螺丝起子，品牌叫做 Annex 安奈士 397D。 老实说，我第一眼看到 397D 的手柄球形造型，我是马上回复观众说，你都没有看过我介绍的690元电动螺丝起子影片吗？这只起子手柄也是球形尾端，在握时转动锁螺丝效能不佳，可是推荐观众说他们两者是不同效果， 397D 完全没有这问题，怪了，相同造型怎么可能会有不同结果呢？所以我就买了一只来测试看看。目前这只 397D 在虾皮购物网站，我大约是用380元不含运费入手，如果你有看到更便宜售价，请在下面留言告诉我，谢谢啦。哇，这一支 397D 的包装方式真的是简约到不行，在左上角处就清楚印有产品型号和公司名称，在产品固定卡也很清楚，有图文标示产品说明和特色，真的是极简约到一点也不浪费。也因为这因素，也能清楚看到在运送寄件中让紫滑橡胶有磨损纹路和少量灰尘留在上面。而在手柄尾端球形设计大小，目前手握的感觉是比电动螺丝起子小很多，又加上大面积一圈紫滑橡胶，让触感还不错。难道是我错怪推荐观众呢？可是我再拿起电动螺丝起子一比较， 397D 圆形直径也才少了 4mm， 这样真的会改善很多不便使用的问题吗？哎，真的很让人耐人寻味哦。没关系，等一下拆下来试试看就知道了。再来，我们先从 397D 的外观说起。整只吉伦手柄都是满满的塑胶材质感，唯一能看到的金属材质只有起子头，整只做工品质就是浓浓的塑胶质感，底部名牌也并没有为了做质感而换成金属材质，在固定纸卡已经把产品特色全部标示在上面，让你很快的一目了然。螺丝起子也巧妙运用起子头插入塑胶背板，下部圆形手柄再用牛筋绳固定，整个固定性非常好，连大力上下摇动也不会掉下来。而在固定纸卡上的产品介绍也大大标示它是有72指吉轮结构，可以在低扭力下提前触发吉轮功能。它的吉轮切换开关是设计在中间部位，向右切是逆时针放松，中间是锁定吉轮转动，向左切就是顺时针锁紧，多操练几次应该都能熟练。那它附的起子头是 6.35mm 线径的双头起子头，总长度有 13.5 公分，十字形为2号，另一头一字形为6号，而且这一字头还有经过特殊扁平造型设计，让你在拆解电插座线路更加的好退线，相当贴心的考量。而它的起子头插入固定深度看起来真的蛮深的，所以如果你的起子头太短不够长，千万别硬插入使用，那么深的深度要再把短起子头拉起来是不太可能，等于整只吉轮起子就报废，千万要三思啊。在背后有简单使用教学说明，大致看图文标示应该可以理解。而它的手转扭力有25牛顿，也蛮够用的。它的总长度含起子头有 18.5 公分，宽度有 4.2 公分，都蛮适合在家 DIY 使用的尺寸。好，那产品大致介绍到这里，好，快来把 397D 拆下来试用看看吧。由于它的外结构是塑胶材质，所以当你拿在手上会觉得蛮轻的，也很适合女性消费者或是给小朋友 DIY 组装玩具使用。而它的吉轮切换开关是不同大家设计在中间部位，在切换上还蛮顺手的，也因为这样设计，它的吉轮转头就占了手柄一半空间，但它的72尺吉轮结构转动起来真的蛮细致的，难怪可以在低扭力下就能提早触发吉轮使用，而且在锁螺丝时还能先用前半部的吉轮头来手动转入螺丝，等到螺丝有紧度，再用末端球形手柄来启动吉轮功能锁紧螺丝。而且这前端设计不得不说是非常棒的设计，再加上一圈紫滑橡胶，真的非常好上手转动使用。在以往使用小米
及轮螺丝起子开始锁螺丝，都要先转动细小的延长杆，也因为它真的太细小又光滑，让锁螺丝真的蛮吃重的，也让手指头有严重的酸痛感。比较起来，安奈仕 397D 真的好用太多了，但看似完美的结果，对我个人使用上却有点尴尬感。在及轮启动锁螺丝时，我只能用掌心握紧球形手柄，然而前半部位是不能触碰或是握紧，这样可是会大大影响你的及轮转动的速度，也会有种卡卡的感觉。所以当我要大力加强锁紧螺丝时，我还真的不知要握哪里会比较好，全力出力锁紧，总觉得手柄会有点空虚感，而且全力握也会造成前端部位转动超级卡。这也可能是我第一次使用这半截分段及轮设计，不太习惯它的出力操作吧，所以这一方面问题就看个人可不可以接受了。如果我在需要重力锁定或是 DIY 家具组装时，我还是建议能使用乐博多角度摆头及轮螺丝起子，真的会好处理太多了，在锁紧固定螺丝会让人更安心一点。所以要用在哪一方面工作操作使用，请自己再多方考量选择一下。再来是它附的双头起子头，整体做工看起来相当的精致，没有粗糙的感觉。在一字形这里有经过角度切薄处理，让你在插入退端子卡扣会更加上手好用，真的非常贴心的设计。接下来再来试一下它的起子头，插入及轮手柄会需要多少深度？哇，还蛮深的，已经来到三公分了。所以 T1 小型起子头千万别硬插使用，只要一插进去你就可能拔不出来，及轮起子就等于废了。但我也不是很了解，它的起子头有沟槽设计，应该可以卡很紧，可是当我插到底是完全没有卡扣触发咬住起子头的感觉，而且还可以前后抽动也没有问题，这样用久后孔洞摩擦变大公差，这整只起子头不就常常自己会滑落出来呢？哎，怪怪的设计。可是当我要慢慢拉出起子头时，忽然间手柄咔嚓一声，竟然出现卡扣机关，把起子头咬合得紧紧，不再滑动。原来它的卡扣设计不是插到底部固定，而是在中间部位啊。所以要让它的起子头变得更加稳固，请大家插入后再慢慢拉出卡扣固定好，绝对咬合非常稳固，让你安心使用。而且我也在拿我自行购买的乐博 PH2 起子头试插测试，也都能相容使用。在换上短的起子头后，它马上变成一只掌心的及轮螺丝起子。可是如果你想要在小空间使用，我建议还是使用乐博迷你款及轮螺丝起子会比较好使。不为什么，主要问题还是在尾端大头球形手柄问题，再加上你也只能握半截来施力，真的没有想象中那么好用。再换上乐博迷你及轮螺丝起子转动，马上可以手握6到7成去转动螺丝，真的好使用多了。但这一方面的工具使用问题就看个人感受了。可是我也必须说个老实话，如果你和我一样都有自行准备好长中短的起子头给 397D 搭配使用，它会是我首推用来 DIY 电脑主机装机的神器。由于它的前端可以手动自行转动，在有限狭小空间不适合及轮大角度转动，光靠前端转动就超好拆装电脑零件，所以在整体DIY 电脑组装上，我真心推荐 397D， 真的大大提升组装电脑主机效率。那最后来测试一下安奈仕 397D 的及轮转动效能。这次测试木板和上次一样，都是原木实心板，宽度有13公分，厚度有 1.7 公分，高度有7公分。在木板顶端一样锁了2只3公分木头螺丝，并且预留2公分来做及轮转动效能测试。首先是我们最强的乐博多角度摆头及轮螺丝起子，好，预备开始，停，最后完成时间5.25秒，不错不错，最近上手熟练后又再提升不少的工作效率速度。再来是安奈仕 397D 及轮螺丝起子，好，预备开始，停，最后完成时间5.16秒，
欸，怎么两者相差只有 0.09 秒呢？感觉48尺和72尺的棘轮转动并没有差很多，但我也必须说个公道话，因为在转动 397D 时，我只能用三只手指头握住球形手柄来转动，而乐博多角度摆脱棘轮手柄用手腕出力是不同力道和速度。也许在等我熟练一下 397D 的尾端球形握法技巧后，再来测试比较一次看看。所以以上测试只能先供你参考用。那最后测试完那么多只棘轮螺丝起子后，我觉得每一项棘轮螺丝起子都有其特色和优缺点，如果要选一只能达到你100%要求真的很难啊。有时问题会卡在起子头样式配的不够多，有时又是手柄造型真的不是很好拿和大力出力转动，最可怕是遇到棘轮转动是卡到不行，完全和一般螺丝起子一样难用，花大钱却没有获得想要的效果。所以请大家就按照自己使用的工作习惯和场所需求去选择一支比较适合你用的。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如果你有使用不同的棘轮螺丝起子要分享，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也请多多帮忙按赞分享和订阅，让我可以更快一点达到100,000订阅奖牌。我是香蕉人，那我们下集影片见啦。所以影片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订阅和分享，也记得把你的铃铛打开哦，这样随时才可以收到我上传的最新影片。拜拜。